电影《风声》中，很多人都没看懂老鬼是怎样将情报传递出去的呢？身为老鬼的顾小梦已经被枪毙，虽然没查出老枪信息，但吴天觉得还有希望，因为撤退的情报还没传出去，只要在百草堂设下埋伏，肯定能将老枪的手下一网打尽。大雪漫天，吴天布下了天罗地网，他和张司令蹲在车里焦急的等待，可等了整整一夜，百草堂一点动静都没有。吴田的抓捕计划彻底失败了。消息是怎么传出去的呢？3个月后，吴田被遣送回国，他在码头惆怅地抽着烟，一个日本兵坐在了他身边。自分は裏切り者で、これから東京で裁判を受けるんです。それは何かというと、私は国に帰れるんですから。我来送你上路。来人正是吴志国，他的真实身份就是武田苦苦寻找的老枪。1945年，小鬼子宣布无条件投降，抗日战争胜利，很多在汪伪政府工作过的人都被枪毙入狱。李明玉被分配到一家纺织厂当工人，吴志国找到他，说出了当年的真相。顾小梦代号老鬼，吴志国代号老枪，两人都是我党地下抗日组织成员，但即使在同一单位，两人也不知道彼此的身份。当年被关进囚庄，吴志国唱起那段《空城计》，才知道是自己人。这段唱腔是组织的秘密口令，只有自己人才能听出蹊跷。原来吴大队长也是唐山老町人。咋着？你也是？小时候常听我三爷爷唱这个来着。啊，这可真是太巧了。为何要选择老亭作为暗号呢？因为老亭是我党创始人之一的李大钊先生的故乡。当李玲玉被抓走审问，吴志国闯入顾小梦的房间，两人碰头。他们一边演戏，一边风度监听器。我已清楚你的身份，现在情况危急。作为同志，我建议你，这个情况由我来顶，你设法传递信息。最后消息是我发出去的，应该由我负责。你顶不住。我只受老枪指挥，不可奉命。两人同时被抓，为保一个能活着传出消息，他俩必须站在对立面，所以就出现了两人互咬，甚至吴志国差点动手打了顾小梦的戏码。最后一天牢房只有他俩，今晚消息传不出去，组织将覆灭。为了保护小梦，吴志国准备牺牲自己，他将一根标有密码的香烟放到顾小梦手里。吴志国告诉他，我就是老枪，我命令你举报我。素未谋面的上下级，今日相认，却要成永诀。顾小梦眼眶湿润，告诉吴志国要撑住，自己有办法。你中午掉了根烟，怎么说什么呢？那根烟上有暗号。疯了吧你！吴志国当时并未明白，原来他已经做好了牺牲的准备。顾小梦的手很脏，但后来上交的那根烟却很干净。他换掉了吴志国的香烟，先让吴志国被怀疑是鬼，再让李明玉举报自己，这样就能保吴志国出去。吴志国被送去医院时，危在旦夕，可意志力足够顽强，唱起了《空城计》。原来这段戏能通过曲调的变化传递情报。顾小梦也做了2手准备，如果吴志国醒不来，自己又死在囚庄，他也能将情报送出去。他将取消行动的摩斯密码缝在了内衣上，他用自己的生命完成了传递消息的任务。他还给李明玉留了遗言，缝在那件旗袍上，长短不一的针脚，正是一串串电码，有对玉姐的愧疚，有对家人的歉意，还有那坚定的信仰。我身在炼狱，留下这份记录，是希望家人和玉姐原谅我此刻的决定。我亲爱的人，我对你们如此无情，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，挽救于万一。我的肉体即将陨灭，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。敌人不会了解，老鬼、老枪不是个人，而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信仰。若无先辈浴血奋战，哪来今日朗朗乾坤？今日温存，来之不易，往日国难，不敢忘怀。我是不古，明天见。